美国的电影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电影《南方车站的聚会》的导演刁亦男，很高兴通过视频和大家见面。在这个非常时期，我们的电影北美发行方 Few Moment 和影院合作，开辟了虚拟影院的空间，大家可以在家里观看这部非常有意思的、很不一样的警匪片。它大致是讲一个人战胜了对死亡的恐惧，拼命挽回自己黑暗的、渺小的人生的一点尊严。感谢大家选择这样新鲜的方式观看我们的电影《南方车站的聚会》，祝愿大家平安健康，期待在不久的未来和你们一起回到电影院，我们重新聚会在大银幕下，享受在那里的美妙时光。谢谢大家。